真在网络上热卖了数百条，变成一个成功的创业案例，也被赞为是现实版的大老婆反击。细心的搅拌砂糖与气子，准备做出又香又浓的小三气子条，只是为何跟小三有关系呢？第一次因为他没感觉，所以我妹就很后悔。后来我妹瞒着这件事情3个月，之后才告诉我，就想要出场上去，让他鼓励他自己装流程，达成这样子3万倍。创业者就是他，30岁的杨雅文，原来自己婚姻也是小三的受害者，结婚后发现自己热爱烘焙，为了替小孩研究没有添加物的糕点，原本是学医务管理，后来开发出小三气子条，而这名字也算是个巧合，谐音就是气子小三，说出来就是小三气子，就是小三气子，小三气子或者是小三气子都可以，都是谐音这样。现在小三气子条在网络上成功打响知名度，一天可卖数百条，月收入高达5万元以上。杨雅文还将技术转交给其他失婚妇女，鼓励他们走出阴影，让小三们知道大老婆也不是省油的灯。那我们的反击就是做出小三气质，让自己更幸福。关注全民抓胜利，新北市综合报道。苹果的 iPhone 升级到 iOS 6，有不少苹果迷都抢先要更新试用，先前还爆成了大飞车，因为呢全新的键盘模式还有地图。